台湾的美食展伫今日开始举办咯，而且一届办就办4天。这届由日本福岛五县市的食品甲水果来遮摆摊。除了民众真捧场以外，总统蔡英文也亲身来到现场参观，也趁机会批评中国军演是不负责任的做法。起身来欢迎我们的蔡英文总统。 蔡英文参加台北美食展，讲到疫情等好，大家咧恢复正常生活。回头一顿，伊批评中国的威胁。从昨天开始，中国在我们的周边进行实弹射击演习，这是不负责任的做法。我们已经严正要求中国理性自治。 呼吁各地放心，保持冷静，嘛表示当咧评估国境开放的市场，争取国际旅客来台。有会交通部长王国材嘛强调，要替业者创造商机，讲悠国旅已经有19万人来出团，嘛希望将美食展撒到国际上。 这届展览有真侪台湾、日本穆斯林的食品，其中日本美食馆进前禁止进口11档的福岛馆等食品拢出现，亲像当地梅仔做成的春红梨、梅酒等等，民众拢来试食体验。这次来其实也有点就是怕大家有疑虑，所以我们也想要听听客人的意见。那我们也会希望，如果他们有疑虑，我们可以把我们的故事或者是我们有检测的报告也给他们一起看。 业者透过活动来试水温，因为今年地过政府宣布开放的时，佫有真侪无同的意见，包括标示爱佫较清楚，进口了后的辐射检验定量、甲设备敢有够假等等，这个问题敢已经拢解决，市场敢袂当接受，就佫等待考验。记者林阿林浩凯台北采访报道。